罗政府研究所今仔日是公布了今年新增加即国家重要的湿地名单，啊，毋过予人较注意的是即国光石化有定地，加即罗水溪即大山湿地，其实拢无伫即名单内面。不管是海岸的红树拿，还是在海洋绿地的交接处，还有水源丰富的南部地，这有水有绿地的所在都叫湿地。若讲森林是地球的细胞，湿地就是叶子，唔那有重要的生态甲净化功能，更加带来惊人的经济价值。所以内政部营建署今年继续增加14座国家重要湿地，强调爱好好保护。每年有1.4万美元的这个产值。那它是我们森林的6倍，那据说是水稻田的160倍。今年新增加的国家重要湿地，包括甲淡水河7大湿地合并成一个，佮部分被予提来去桃园航空城的库厝港湿地，甚至连南港的头前溪生态公园拢伫名单内底。但是受到前期的国光石化预定地、罗水溪靠大城湿地煞无纳入，内政部提供的资料拢指出，这是台湾最后一块正罕咧看的大型泥质滩地，有无法度取代地位，结果嘛是无纳入保护。湿地的保育的话，它是需要整个社会大众给社会大众足够的资讯，而且必须跟它的当地的所在地的地方政府有足够的沟通，大家有共识，然后才能共同去保育这个湿地。内政部意思就是彰化县政府反对，所以才无纳入。不过国光石化的开发案特别进行环评审查，有学者就认为，既然感觉大城湿地重要，应该先要求开发案暂停。无湿地一旦破坏，用钱嘛换袂转来。记者林静梅、桂俊霖台北报道。